当我在过年饭桌上模仿华仔鱼子酱的场面，干嘛？有没有搞错？这样隔壁老外看到还以为我吃不起呢。跟你姥姥发问来，就这么一点点够谁吃？再来一只，一人一只啊！一日黑對你發咩神經，學埋晒啲衰嘢，都唔知為咗邊鬼個嘅。你来展示一下。当我把毛毛二公主带去相亲，哇，这么好看，我都紧张了。不用紧张。嘉文哥，哎，来，给你介绍一下啊，这我兄弟阿木，然后这是我堂妹小薇。你好。哦，你坐这吧，你坐这。先故意让他们俩坐在一起。这小子嘴都咧到太阳穴了。你要不吃点什么，我再给你点。等一下，我感觉有点热。嘿嘿，热上钩了。哥哥，你头上好像有点脏东西。哎，公主又出招了。我帮你弄一下吧。用力把她按到毛毛面前。啊！他好像被吓到了，把我们二公主都整笑了。哦，你们可以互相介绍一下，聊聊天什么的。是从小在这边长大，然后跟嘉伦是同学嘛。然后我爸妈现在。怎么了，哥哥？你不舒服吗？没什么，我那个爸妈现在回去发展了已经。他好像快顶不住了。吃点呀，那些挺好吃的。喂，你的手在干什么？试一下嘛。喂，你好狠，我好喜欢。知道我不爱吃东西。那我自己吃了。啊，还真吃啊你？挺好吃的，咸咸的有海盐味。喂，你口味真重啊，华哥们都笑抽了。大家这么开心，要不一起拍个照吧？好呀，好呀。来，这样可以吗？可以再靠近一点。家人今天怎么换手机了？旧的呢？好，回收了。怎么弄的？我也想买。很容易啊，你上转转 APP 叫个上门回收就好了。他家手机、电脑、平板不收，我体验过还不错。下个单就有工程师上门来收。我那个 iPhone 12和 AirPods Pro 2一共卖了3400多，钱到账了，工程师才走。价格满意现场改签，不满意随时取消订单，全程免费，真挺靠谱。总之听我的，回收数码产品去转转就对了。我给你们俩单独拍一个吧，我一边录一边拍。哎，好看哇，这个姿势好哦。来换个姿势，可以靠近一点，可以靠近一点。哇，好美啊！对，哇！哎 ，OK， 可以了。哥哥，我给你准备了个礼物。闭上眼睛吧，哥哥。这小子干嘛要舔嘴呀？把手伸出来。好了，再看吧。兄弟在网吧好像看上了个美女，我偷偷找到了美女的位置，准备给兄弟当一次僚机。幸亏哥本我。嗨，美女。这里有人吗？哦，不是，就是我兄弟觉得你很好看，想加你个微信，可以吗？你让他自己过来呗。我跟他说过了，他不敢。然后他说第一次看到你那么好看的美女，说走过来会腿软，然后他怕。这么夸张？行吧，那加一个吧。那我去跟他说一下。行。啊。别玩了。干嘛？不是，那边有个美女想要你微信啊。哪里啊？就那个，你看。那个。
哦真的假的？真的，真的。他说你侧脸迷死他了，你是他见过最帅的男人。他说，起来打个招呼啊，干嘛？嗨，美女。这，哎，大声点，没吃饭啊你？嗨，美女。怎么样，好不好看？还蛮好看的，好像哪个美女网红。这样啊，那我去跟他说一下。去。哎，美女，他说你是网红脸呢，说之前没看清楚。是不是毛病？他还说你那个妆啊画的死浓的，然后如果卸了妆肯定很丑，他不想要你微信了。他说。苦于死了，就他那样会被人加。啊，那我去跟他说一下了。装什么？怎么样，兄弟？我说完你别生气啊。你说。美女说她看走眼了，说没看到你正脸，你转过去吓她一跳，跟个蛤蟆似的。你说不是，她长得好看是吗？啊，是挺好看的。那个我懂，爱加不加，我还怕加到什么生化母体呢。他还说你癞蛤蟆想吃天鹅肉，死不要脸。不是，谁不要脸啊？他主动加的我，他脑子有病吗？哎，要不你去跟他说吧，我老是传话也不好，对吧？哎，我还玩着呢，你就过去说，晚上请你吃饭。美女，不好意思啊，就他说让你赶紧滚呢。不是那谁呀？就我们那边开的呀。他还说你化着这个妆来网吧，不是来玩游戏的，是来钓凯子的吧？神经病吧！我化妆关个屁事啊！这脑子有病，赶紧去治。啊，美女你也别太生气，就我兄弟他小时候脑子确实受过伤，一激动就容易控制不住自己。哎，要不这样吧，我下去给你充300网费，我们先躲躲他，而再请你吃点东西当赔罪，你看可以吗？你挺好的。神经病。啊，哎，要不先加个微信吧？那你在这先等我一下，我马上下来。我操，兄弟，刚那女的一直在骂你啊，我好不容易才把她赶出去的。牛逼啊，龙哥，你简直就是我的义父。今晚吃什么？哥请你。你说我今晚有约了，你要不直接给我转个红包，就当你请我的呗。那就当做义父给你的恋爱基金。那谢谢你啊，谢谢哥，谢谢哥，加油。
你好，施老师来了。今天用自带音效整家文。哦，好的。左边这会怎么样？懂了。可惜不是你陪我到最后。哎，终极2选1。右边这位吧。右边。要100出肉。当我用北方囤菜方式去南方菜市场買菜，咁樣你養狗啊？嗱，呢兩嚿好靚。不是100塊哦，是100斤哦。哇！老板人傻了。不是啊，我一个人吃的。食得晒我。老板娘好开心。我呢度6七10斤啫喎。沒關係，幫我拿完它吧。这小子真够夸张的，居然一次买那么多。上称了。580，还蛮便宜的哦。这么多。就是有点费啊。哇！哎，老板，这冬瓜多少钱1斤啊6毛1根。那我要这个数。10斤。这10个。10个。进货的吗？这样子。我自己囤着吃的。你进货一下买挺多的哈，我这里就这些了。没冬瓜，那我要点白菜吧。可以啊。哦，好，那我要50斤。啊？我没听错吧？阿姨，你那有没有白菜啊？靓仔要50斤哦。有啊，有2个啊，你拿这个。啊，好，有钱一起赚哈。最后大家一起凑才有50斤。老板娘，要3筐砂糖橘。砂糖橘哈。对。装呗，自己装啊。不是这个筐哦，是这种筐哦，那种。姐姐说见过囤菜的，囤砂糖橘的我还是头一个。那车装不装得下哟？哦，可以的。哦，我去补个车先。哦。哇，你使了什么手段啊？自动泊车你有没见过？你个老炮，真不知道放不放得下。那肯定放得下啊！哇，我就说放得下吧。这辆深蓝的 CI 可是我新入的过年赶集神器，后备箱空间嘎嘎能装，而且它自动泊车功能也好使，上百种特殊场景都能停。对了，这几天不是降温吗？刚好这辆车的暖风系统也很牛掰，续航不虚标，10秒整辆车就暖暖的了，最适合我这种怕冷新人了。哇，还有这么多空间呢！哎，走，我们继续。阿姨，那大葱多少钱1斤啊6塊1斤。那我要50斤。啊？那麼多呀？这里大概有多少斤啊8斤左右。那你帮我拿50斤呗。太好了，那麼多。我把整個市場的都測出來給你。哇，謝謝姐。這麼多了。最終只湊出20斤大葱。拜拜。謝謝。靓仔你配穿？哦，我想要土豆能削皮吗？能削皮，我买很多哦。要多少都能帮你削。真的？那切丝呢？切丝都可以。那我要30斤。啊？